等等。 你当真不知道自己该做什么？少说话，多做事，自然无救。知道，知道。<laughs> 干什么？<laughs> 岂有此理！跪到下面去！阿毛没有教你规矩吗？说话！教了，他说让我少说话，多做事，好好伺候大公子。可是我刚才…… 明明就好好伺候来着，没想到这大魔头竟然如此纯情。你这小女子，先是使小伎俩让我把你放出来，现在又做出如此龌龊之事。说，你故意接近我，到底意欲何为？公子。 小女子真是一片冰心，两肋插刀，三头六臂，我，我，真的没有目的要啊，公子。你不用跟我假装无辜，有无目的我自然会查清楚。但是在此之前，你最好给我老实点，不要仗着怀了我的孩子就心存他想。若是再做如此越矩之事，我定不轻饶。 公子，若是我下次一不小心再做了什么越矩之事，你会不会一怒之下把我赶出府去、啊？会，账毙了，抬出去。哼。 大公,大公子，敢用怀孕欺骗大公子，我要你生不如死！别叫了。嗯 <则>去哪儿啊？我我我我我我这不是要去看看完看望看望公子？带着包袱看望我、啊？去见公子，怎么都得带点见面礼吧？哦、我看看。小的家里穷，只能。 计划献佛了，你这种女人怎么配做孩子的母亲啊！公子，时候不早了，小的先回去休息了。站住！ 你不是爱慕我，爱慕的紧吗？怎么又不想待在我身边了？我我嗯那个。你要是再被我发现想偷溜出府，我就把你再关回去。怎么办？难道我真的要被关在这里生孩子吗？哎呀，我生什么呀？我。 查，查<茶>、哦！哦哦，怎么办？大木头不会杀了我吧？呵呵 请喝茶。啊！啊！啊！我我不是故意的。你知不知道这鱼图对我有多重要？我错了，别杀我，别杀我，我再给你画一张。 现在就换。 公子，只请过目。拿过来。你之前学过画艺？ 不曾学过，胡乱画画，雕虫小技。算你运气好。